哦，欣欣向往的柳林河火车站终于到达跟前，太不容易啊！这是最近最快捷的一条路，比走柳林河河道快太多。多少人的青春记忆呀！很多人的初恋都是在这里度过了。买一张到太原火车站的票，3块5一张，请交钱。本站是柳林河，下一站土塘村土塘站。走不一样的路，看不一样的景。现在看到的就是一座坐落在大山深处的火车站，时至今日仍旧没有公路可直达。进入跟前需要穿越4座隧道，或者走20多公里的河道，方能到达跟前。这就是太原的柳林河火车站。柳林河火车站终于到达跟前，太不容易。在柳林河火车站的周围有四头村和下怀村2座行政治安村。柳林河火车站的建成也极大方便了这里村民的出行。由于没有公路直达，附近的村民也只有通过乘坐火车才能往返于太原市内。当初的票价是2.5元，但对于附近的村民来说，依旧是舍不得花钱买票。他们大多都会拿上自家产的一些农产品到车上送给检票人员，来换取1张车票。这座车站不仅是附近村民的外出唯一通道，也是城内市民出门游玩经常到访的地方。车站紧邻汾河和柳林河，景色非常漂亮。从卫星图上来看，这里就是龙沼所在的位置。在90年代，很多的学校每年都会到这里组织春游。从太原乘坐火车到柳林河下车，所以这座车站也承载了很多人的青春记忆。随着2库的修建，附近的四头村、下怀村、柏崖头、小塔村也迎来了新机遇。在太原城郊的汾西路分别建起了小塔新村、下怀新村、四头新村、柏崖头新村。村民搬出之后，这一座柳林河火车站也就失去了存在的意义。虽然铁路上还经常有列车经过，但是这一座小站已经不再停靠。曾经人来人往的站台、售票中心，如今都已经破败不堪。在售票中心的办公室内还散落有之前的车票存根，2.5元的价格着实让人怀念呀。现在的柳林河车站已经成为户外爱好者经常打卡的一处地方。越野爱好者会选择开车走24公里的颠簸河道路进入柳林河，徒步爱好者会选择钻隧道进入柳林河。之前村民乘火车经常走的盘山小路，现在也是驴友经常到访的地方。从这里可以进入到四头村的老村里面，来感受当年这里生活的困苦，同时还能看到鳄鱼背的奇景。还有一些户外达人会选择从火车站穿越到古郊的饺子崖，一路沿河行走，可玩性极高。现在的柳林河车站已是一位风烛残年的老人，在迎接最后来访的新旅客。或许再过不久，这样的车站会彻底消失于人们的视线里。再见了柳林河火车站，再见了那些曾经过去的点点滴滴。